女性绝经后记好2个实用药，一个可以缓解更年期综合征，一个可以缓解呼吸道的问题，记住一个都不亏。第一，几块钱的谷维素片能够调理更年期的自主神经功能失调，像失眠、多梦、暴躁易怒、潮热、盗汗都能用。第二，补肺丸，女性绝经后体内雌激素减少，生理功能逐渐下降，特别是肺部健康要格外重视，因为近几年呼吸道疾病频发，肺功能较弱或者肺气虚，就会导致久咳不愈，甚至引发肺炎。我们可以在家里常备上补肺益气的中成药来调理，像补肺丸就很不错，它是在古代医家常用名方，补肺汤上化材而来，经医生辩证为肺气虚后就能用。它不仅能够缓解你咳嗽的症状，还对干咳、痰黏、气短、咳喘有很好的改善效果，像脑慢支、慢阻肺等慢性的肺部疾病都能用，能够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，补强肺功能。妇女节马上快到了，女性朋友要更加的关爱你自己，提前备上，给自己的健康多一份保障。你们记住了吗？